苦瓜的支架跟豇豆、黄瓜、西红柿支架不太一样。一根别根，还不像那个。是啊，我都插不好。是你插不好，我也插不回去。一根压一根，一根压一根，压到后面就夹不，你扶到。不到，是冲的。你要不冲哈，这个在这边，这个在这边，这个在这边哈。哈哈。看起来简单啊，做起来做不好的。摘了2颗包菜。别个豆腐。嗯。啊，在这边。有人担心用稻草绑会不会断啊？稻草绑这个不行，只是绑短季节的菜。啊。短季节，你像那个钢墩啊、筋墩啊，这种花花啊，才说是这个8月时间，这个苦瓜半年时间、1年时间差不多，大半年也是。短季节的蔬菜用稻草绳可以。我们很多菜都是套种的方式，到时候给它绑到这个支架上。别看它现在这么一点儿，到时候整个支架就爬满了。这边都打好了。哇，好多屎哦！到时候也要剪枝的，现在还不需要。我会把下面的侧枝给它剪掉，留3根。像这种架子形式，我们今年也是第一次给苦瓜打，是不是？一个能打。那我都不得这么多年都没看到你能打过。他去年不是能打起来，你没看对吧？我可能没注意。这种架子形式叫花支架，花花的，就是乱乱的意思，感觉。这样扎的其实更费竹子。老爸说这样搭的好处就是，因为苦瓜的藤蔓非常多，特别多，因为它主要是靠侧枝藤蔓去长苦瓜的。我们一般打枝就是打下面的几根枝，上面的就让它发更多的侧枝，就可以结更多苦瓜，所以到时候它就会爬到这个支架上。这样的话，它受光的面积会更多，两边，然后也更通风透气。如果是像搭一排一排的那个支架的话，它有时候苦瓜长到中间了之后，还有一些花啊长到中间，受不到阳光就容易死枯萎掉，是不是？是。我后些得起。以前是搭的那种一对一对的，那就会有损耗，有一部分小部分苦瓜就结不成功，花儿也会蔫掉。掉到那个缝隙中，哪怕有一些它能够结成功，但是品质品相都不太好看，没那么亮，光泽晒到阳光的更亮一些。所以今年我们苦瓜的支架给改进了。改进了。这种架子的形式，一般做花圃的时候，给花儿搭支架的时候也会这样用。它的好处就是不会太占空间，一排的嘛。现在这一根就是支撑着的，这样它就不会倒伏了。左边一根，右边一根支撑着，然后上面一绑，平面的加立体的，这样很稳固。这有个云宝菜混进来的。这个就是一条边儿的。摘苦瓜了，苦瓜，像苦瓜是第3批了，第1批摘的还可以，第2批老爸说就没什么了。不知道，我们应该懂的哈。经常有的事儿。这3根还比较小。上面刮了挺多的，苦瓜也是要打枝的哦。我们就只留3根主藤，其他的侧枝全部去掉。来这里边哈。3根主藤上的其他的侧枝全部留着。这棵留的是2颗主藤。就这2颗，这2颗上的其他的侧枝都留着，因为它上面会发很多侧枝的，它是主枝和侧枝都结瓜啊。看这上面一大片，会长得特别多，而且它的间距
很大，1.5米的间距，挺宽的，也是 Z 字形的方式地栽的。到时候整个上面发成一片。我现在都把吹了。成熟了就吹的。你看这，看，这儿有个脚印子，这有很多脚印子。这脚印子不是我们的印子，能看得出来。这个是老爸的脚印子，这个是我的脚印子。我们的印子都不一样，老爸的脚印子大，鞋印不一样。这不冲哈。我们来破案了，摘个苦瓜还要破案。这人还是缺一点反侦查的能力哈，留下了脚印子，虽然不知道是谁，留下了蛛丝马迹。嗯，苦瓜都没摘到几根，那肯定是有人来的呀，不然苦瓜到哪儿去了？就摘了几根苦瓜。这几片地离我们家都很远，这菜又很贵的。先我们大概都记一下，这有2根，前面那儿挨着有3根。那边有几根，我们都心里有数了。下次如果少了，就知道肯定是有人摘了。这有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，就这一点儿就有10根。这下一批都可以摘了。那儿有1根，这根拆不拆了吧？哪儿有3根哈？这儿有10根，那儿有3根，这儿有3根，4根。哪儿有2根？这根红了，红了就不要了。这个黄了就不要了，里面有虫子。看，它就还没有长熟，它就已经黄了，就证明里面有虫。看，这都是被虫叮了的。我们刚数了一下，我们下一批至少可以摘到20-30几根。如果还是只是摘那么点的话，肯定是有人来过了，有人摘了。乌漆麻黑的一片。地上是在救一个家庭。有人问他：“病者有方，何而病不愈？”他说：“这是在人的基础上，是人写出的问题，导致疾病的发生。”这波摘的还可以，比上次多一点点。哦，这男的软塌。老人呢，似乎是通过他自己的讲解，他觉得太有成就了。这里有好几根，下一次可以摘。这还有一株西红柿，这种有点发黄的，里面可能都是坏了，摘掉的。哈哈，看这个包菜长成这样了。很明显就能看到已经被虫叮了。天气热了就晚上摘菜，早上是来不及的，因为我们所有的菜摘完要5-6个小时，还要整理，还要花时间，还要占摊位，所以早上是一定来不及的。摘到1桶苦瓜，